史官的角角，要奶喝的小猫咪叫妹妹，从小到大最爱做的事情就是喝奶。这不，今天的奶喝的有点多，铲屎官赶紧给她做起了按摩。看到别的猫抢自己的奶喝，妹妹就生起了气。这天，妹妹又来要奶喝了，铲屎官怕她喝的太多，就没给她。妹妹就记恨上了铲屎官。为了报复铲屎官，妹妹也是煞费苦心。大哥，我失业了，天天待在家里吗？因为妹妹都已经3个月大了，还一直喝妈妈的奶，铲屎官就决定给妹妹戒奶。只要你不给妹妹喝奶，以后天天都有毛条吃。本以为妹妹都放弃了，结果到了半夜，由于妹妹从小就喜欢趴着睡觉，导致她的脑袋越来越方。为了阻止妹妹，铲屎官便给妹妹换了一个新床。这天，妹妹的小姨给妹妹生了个弟弟，于是铲屎官就把他丢给了妹妹带。看着弟弟第一次走路那摇摇晃晃的样子，妹妹赶紧心疼的去阻止。弟弟最爱做的事情就是睡觉，无论怎样吵闹的环境都叫不醒他，就连铲屎官叫他喝奶奶，他都懒得起床，还让铲屎官给他盖上被子。就这样，在妹妹和铲屎官的呵护下，弟弟慢慢的长大。看着弟弟那招人喜欢的可爱模样，妹妹就吃起了醋。原先我有生气，他敢跟我在一起。被揍后的弟弟便委屈的偷偷抹眼泪。这样招人喜爱，喜欢摇铲屎官角角的妹妹和弟弟，你喜欢吗？母亲宁愿怀疑自己听错了，都不愿意相信家里有2只狗。一小姐姐在路过集市时，偶然间看到了2只长得一模一样的可爱小狗，于是冲动之下就把它们买了下来，并用麻袋装回了家。可到了家门口，小姐姐却犯了难，原本家里就已经有1只猫了，母亲还做了手术，不方便下床，于是聪明的小姐姐便拎着麻袋进了门，并跟自己的母亲谎称只买了1只狗。即使这样，小姐姐还是被母亲劈头盖脸的骂了一顿。小姐姐给2只狗子分别起名叫5月和初9，由于2只狗子是一窝生的，长得很像，并且到了陌生的环境还有点胆小，就躲在了椅子下暗中观察。5月出来玩一会，初9就在椅子下趴着，初9出来观察一会，5月就在椅子下面躲着。这也间接给母亲营造出了家里只有1只狗子的假象。由于母亲做了手术，腿不是很方便，小狗都是小姐姐在管理，母亲只要舒服一点就抓紧时间出门找朋友玩耍，所以这1人2狗能见面的时间还真不多。虽然长得几乎一模一样，但5月却比初9颜色深一点。有一次母亲看5月可爱，就抓起它抱了一会，随后便放走了。可没过一会，初9就出现在了母亲身旁，本以为事情会就此败露，但母亲思索了片刻，便转头对小姐姐说：“赶紧把椅子下面擦一擦，小狗都蹭了一身灰。”好家伙，合着母亲以为狗子颜色变灰了是在椅子下面蹭的。最搞笑的是，小姐姐在自己的房间一会喊5月，一会喊初9的，母亲还以为狗子的名字叫5月初9，这也就导致了2只狗子在小姐姐的房间里玩闹，轮流汪汪叫时，母亲转天就跟小姐姐说：“你买的这只5月初9身体真好，汪汪叫时都能有回声。”而最绝的是，2只狗狗虽然长得差不多，但对待小姐姐母亲的态度却不同，一个性格活泼，一个性格高冷。母亲总是会纳闷地问小姐姐：“5月初9咋总是一会心情好，一会心情不好的呢？”狗不能吃虾条，你看还有英语 ，dog no 虾条。它应该是全网被铲屎官坑的最惨的狗了。这不，闲来无事的铲屎官就打起了他的主意，用激将法让他上床。连个床不敢上，上来呀！脸没人大，胆儿没人大是吧？被欺后的狗子哪里能惯着他，一脸傲娇的上了床。妈妈，妈妈，狗上床了！我说铲屎官啊，你这是真狗啊！这天，闲来无事的铲屎官又开始整活了。后面滚过来！我就问你有没有尿床？好。看到蜜哥不承认，铲屎官便给他带上了狗语翻译器。配对完成。我实话告诉你们，就你尿了，我刚舔过。我操！不仅能坑狗，家里的什么锅那都得蜜哥来背。这不，铲屎官正在跟网恋女友视频，蜜哥就赶紧背锅。我不抽烟，狗抽的。啊，你告诉姐姐，平时是不是你抽的？你抽的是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他抽别的咳嗽。不得不说，蜜哥为了铲屎官的幸福，那也是拼了。为了让蜜哥能把驱虫药吃了，铲屎官那也是煞费苦心。你把这个驱虫药吃了，我就带你出去玩。不信任我是吧？不带是狗。
可乃成想，就一转身的功夫，我反悔了，铲屎官就反悔了。我的狗，你能拿我怎么样？这真是一时分不清到底谁是狗了。于是，等到铲屎官晚上回家时，就出现了这样一幕。哎呦我的妈！蜜哥同时也是一只能听懂话的狗。几条腿的狗做火锅最好吃啊。以下是我找到的内容。最被大众所认可的是4条腿的狗，有个别人是极其喜欢吃3腿狗，因人数过少不排除在外。但是3只腿的柴犬口感更佳。要问如何才能防止狗狗脚臭，铲屎官绝对有办法。臭吗？你好好想想，那下午出门是不是踩着东西了？想起来了吗？哎，既然你这么不讲究卫生，那没办法了，只能学知了。我说铲屎官啊，做狗这方面，那还得是你啊。这天，铲屎官在煮方便面，蜜哥就叼着盆守在一旁。没办法，铲屎官只能把为数不多的面分给了蜜哥，然后就出现了令全网小伙伴都震惊的一幕。你吃得完吗你？这跟狗抢食的人，我还真是第一次见啊！经过这件事后的蜜哥算是彻底的生气了，怎么都不理铲屎官。没办法，铲屎官只好放出了大招。爸爸，不喊爹不应是吧？自此以后，蜜哥在家里的地位便明显提升，越发的肆无忌惮起来。来，蜜哥把药吃了，驱虫的。妈药吃了，我给你叫个好听的。爹，满意了吧？我真服了，养了个什么玩意儿？没说你。这样一只每天被铲屎官坑的蜜哥，你喜欢吗？